哎，老板，这是谁的呀？都上火了，怎么了，姑娘？给我来10块钱芒果。10块你能吃得完吗？10块钱不就一个吗？我们这是产地，哪有那么贵呀？来，我给你打开，看一下芒果的品质。每一个呀都是皮厚肉薄、纯甜无私的。如果你也喜欢啊，我就挂在下方的小黄车，一顿早餐啊就给你发满满一大箱，每一个都是这样的好品质，果肉金黄的。